网络天空为大家在介绍，这是我们现在手上拿这个 TDK8 Pro 啊，我们现在听到的声音，这是聊天模式，也就是原声的部分。那这边有很多特效，一共有18个特效。那我们按下去，长按是另外一个，短按是一个，啊，就每个按键有2个。我醉了啦的爱你。Can you feel it? Can you feel it? Sure rocks. Victory！ 好，这个是它的特效的部分。那现在是原声啊，我们感觉一下它的声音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这是原音的部分啊。那我们现在调一下，让它有这个声音出来。它现在唱歌模式。那唱歌模式我们用这个调一下哈。唱歌模式我们用这个小混啊，小回音啊，小回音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让我们把它调这个中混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然后再来是大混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再来是 MC， 然后这回音比较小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然后再来是录音，再来一下是录音棚啊，音乐厅、练歌法、KTV 啊，这个我们就不再示范。那再下来呢，这些又叫原音哈。那我们可以按这个左下角按3秒，它会变成那个娃娃音啊，娃娃音啊，男变女，男变女啊，女变男，女变男啊，这里是怪兽声，怪兽声。好，那我们把长按3秒。好，长按3秒，它回到原声。那也可以电音啊，电音的话，我们可以按这里，它按右边啊，这边它有调性啊，有各种调性。比如说，我们把它调成这个西调好了啊，西调啊，西调。夜人江边的铁工厂内底有一个少年家，伊细汉读书无偌多，即马教人咧学手艺。规工甲佚佗咧做伙，无人愿意听伊的心内话，只好目屎吞咧腹肚底，借酒来骂世。哦，这是电音哈，电音，那我们把电音关掉啊，一样按右边这个下面数来第2个啊，3秒的就可以这个关掉。那现在要知道唱歌模式啊，那我们可以把它再变成这个聊天模式哈，这个就是原因了。那我们现在，以上好啊，
那接下来我们对大家介绍是那个克索斯的 FX3啊。那现在呢属于我们调整这是聊天模式，所以听起来是没有任何回音效果的。那这边一样有很多效果。么哒。我最辣辣的爱你，我爱你胜过心寒我自己。这是飞翔的感觉，就像自由的感觉，在洒满鲜血的天空一直浮飞，我凭着一颗永不哭泣、勇敢的心。好，那这个 FX3也可以蓝牙伴奏来连接哈，不一定要用实体的这个线啊，用蓝牙可以这个伴奏啊，不是直播，是蓝牙的伴奏手机哈。那再来，我们现在使用这个混响呢，就回音把它调到这个有点回音的部分啊，就是喊麦功能，喊麦的回音比较小，那低音会稍微重一点。那它如果按第二下的时候，会到另外一个喊麦，是高音比较重的，它的灯在闪，就是说每一个流行 KTV 都有两个，一个低音，一个高音，好，那我们喊麦可以感觉出来。那我们再把它按到聊天啊，聊天就是没有变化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这是聊天。那一样，我们把它再按一次啊，这边喊麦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那我们再按一下，会比较，这个是我刚刚讲过啊，再按一下这个喊麦会到一个比较亮的喊麦，然后再往下再按一次到流行啊。那我们再按一次是流行的比较高音的部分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然后我们 KTV 这回音就比较大啊。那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这是 KTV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用变声啊，变声的时候先把这个变声按一下，好，那这是男变女啊，男变女，那按一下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我按错哈。然后这是女变男，女变男啊，女变男的声音。这是娃娃音的声音啊，那就先这样子。那如果我们还有一叫做美化啊，美化的声音是这样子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我们再用电音啊，我按下电音。好，它现在是电音的部分哈，它可以感觉到，现在在这边是电音哈。家人江边的铁工厂内底有一个少年家，伊细汉读书无偌多，即马教人咧学手艺。
规工甲佚佗啊咧做伙，无人愿意听伊的心内话，只好目屎吞咧腹肚底，借酒来骂谁？哦，这是它的电音啊，我们先把它关掉啊。好，那就是接下来回到这个喊麦，好，那我们把它回到这个聊天啊，聊天模式啊。那这就是回到没有变声的、没有回音的状况啊。这是克索斯的 FX3啊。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，这个是那个深蓝波霸2代电音版啊。那现在是原声啊，没有回音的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特效。我最辣辣的爱你，我爱你。好，现在在原声的状况下，我们听一下它的这个效果哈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调成这个专业啊，现在已经有回音进来了哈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这是流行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再来是 MC。好 ，MC 的话回音会比较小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接下来是娃娃音。娃娃音是这样的，这是男变女。这是女变男啊，这就是电音啊，电音的话是像这样，这绿色按键按下去也会电音会调性可以改变啊。家人旁边的铁工厂内底有一个少年家，伊细汉读书无偌多，即马教人咧学手艺。规工甲佚佗啊咧做伙，无人愿意听伊的心内话，只好目屎吞咧腹肚底，借酒来骂谁？哦，这是深蓝波霸电音的那个效果啊。我们把这个回音关小，这个是收8哈，收8的收8的音效卡啊 ，ICKB 的收8。那我们把这个回音关小一点。好，现在是回音完全关掉啊，这回音9段回音全部关掉。那这个监听开关要打开。那因为我们现在是用 OTG 接口，然后它直接是有这条线，刚刚展示给大家看，是用 Lighten 的接口接到 iPhone 啊。那我们现在是用这个唱歌啊，唱歌模式，那是。
好，那我们现在在这个这个没有回音的状况之下呢，我们把回音关掉哈，把回音关掉啊，把没有回音的状况之下，我们听一下这个声音的音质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我们把回音开大一点，啊，开到大概1点钟方向，啊，大家可以感觉到回音是这样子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这是这个收8啊，它的回音。大家回音可以开更大啊，或者如果开大会这样。好，这回音最大的时候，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当然还有一些像麦克风音量啦、耳机音量啦，还有你的录音音量啊，在这边。那当然你也可以调，我不要唱歌是聊天模式啊，聊天模式。那还有变音的模式啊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啊，还可以再另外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啊，这样。那还有这个喊麦，还有闪避功能啊等等功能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收8啊。